太阳升起来了，袜子并没有干，继续放在这里。把水加满就出发了。加好以后，扫这个二维码就搞定。太阳都升这么高了，早上7点14分。今天能到达哪个地方呢？也不知道。电只剩15%了，现在使用行车充电。我这一格油跑到现在161.9公里，还没有完。也许是因为最近走的路啊都是平的，陡坡很少，所以很省油。走县城里面来，我压力大。这里车太多，我去买点早餐吃。来碗粉。生意挺好的。哇，我没有熄火，这个算是馄饨，8块钱，然后加了一个鸡蛋，一共10块钱，不错吧？蔬菜的很多，一路上看到了很多个大棚。路过这里看到这么多大棚，种植蔬菜。道路封闭，我转到这边来了。这里是羊肠镇。看一下这个路，走左边条，这里属于大方线 ，B 级市大方线。先走拍完，继续走。刚才我过来的时候看到一个叫清虚洞，估计也是一个景点。现在我倒回去。哎，请问一下啊，清虚洞在哪里啊？往前走。好。哦，这要收费吧？不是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哦。这里也许是一个山庄。那个洞我怎么还没有看到呢？哎，请问一下，清虚洞在哪里啊？就在过去就是了。哦，谢谢，谢谢。前面这个。哦，前面这个。好，谢谢。这上面这个。好，好嘞。
还没有看到哦，在哪里嘞？这里是一个景点啊，应该是一个景点。哦，在这里。哇，这个洞不错。哇，很不错。天像是山洞被开了一个天窗。我看我的车放在哪里啊？这厕所做得不错，和山体融为一体。这是旅游规划图，看起来不错。哎，请问一下，你们这个是建设好了吗？这些还没建设好哈？还没建设好了。哦。哦。像这个一样建成了的话，这看起来好漂亮。现在过去看一下荷花。这一大片都是荷花。一大朵荷花。同心公园。刚才打听了一下，本地人说去年的这个月份这里很热了，今年因为受疫情影响，现在游客还没那么多。今天就待在这里，在这里玩几天，做了一下视频，现在饿了，去弄点吃的。我去买来吃，不自己做，明天自己做。有几位游客，不知道是游客还是本地人啊，到这里现场演唱，待会儿看一下。没想到吃个饭要跑这么远，看我从那里走到这一边来了。洞口那里只有粉和小吃，没有炒饭，没有盖饭之类的。哇，你看到这里来看，这个洞实在太大了，非常的大。现在太阳下山了，现在是下午6点03分，天就要黑了。还不错，看这个围栏都很讲究哎。哇！你们这个清虚洞开发了好多年了15年了。哦，现在是在营运阶段吗？还是还在开发当中？现在？现在开始营运了吗？那肯定啊。哦，我看这周围都修得很好。啊，洞里面它就这样了吗？还是里面还修些点东西哦？哪个？我洞里面。都是这样子啊，都是做桥，都是做样子啊。哦。修过的。一碗怪卤饭。哇，味道不错。看这个碗很特别。天要黑了，没有找到纸巾擦嘴巴，大家将就看吧。炒饭15块，味道不错，炒得很有水平。从这里可以看到整个洞好大，简直就是巨大。这么大了一片，全都是种荷花，全都开花了。
那才叫壮观。不知道下次什么时候来。这家伙在这里干什么？鱼竿没有带。他们现场演奏的人走了，我说拍他们。看一下厕所，这个厕所依山而建。刚好可以打开，哦。现在洗个脸、刷牙就睡觉了。想着拍个夜景，但是乌漆嘛黑的，也没什么月亮，就不拍了。把太阳板也收了，这样睡起来更安心。我还是出来拍一个镜头。在打雷，听不到声音，只有闪电。今晚上我住在这里，希望大家别感觉奇怪啊。我为什么要住在这里？我现在把车挪一下，往前面一点，感觉这里信号不太好，影响上传速度。另外还有一个问题，不知道这个山头上面会不会有猴子，晚上它爬来爬去，会不会有石头掉下来？选了一个好地方，明天起来看我在什么地方。传了大概1/3，才发现传错视频了。你说搞不搞笑？最近的2期视频都没有做字幕，实在是没有时间做字幕啊。光打雷不下雨。